我们今天的签举哈，到这结束哈。刚才呢那个西格巴头是因为几个老人家哈，他已经80岁了哈，在这个还这么虔诚哈，在跳签举哈，而且身体哈最近也有病况哈，所以他特别呢主灵主事之下，这三位80岁以上的老人家哈，跟他做一些这样子的一个身体的治病祈福了哈。那我们今天呢大家很幸运哈，因为我们今天是这几年来拜祝最多头的，而且是今年是签举最多人的，有41个人。好，因为今年还有一些年轻一辈加进来哈，所以呢今天大家都很幸运的哈，大家也都没有放弃哈，看到最后一分钟了哈，大家给我们这些阿嬷哈，还有我们的技师哈，一个掌声鼓一下。那我们今天的业绩哈就到这边结束。那如果说回去睡一下还有精神的话，不要忘记了明天下午的1:30，我们还有我们的浩瀚哈，感谢大家，老了路。你这查某囡仔，啊，就特别做阮阿爸。